我们就是刚刚是一比一比输了，所以我们如果要能够新增三笔，然后是跑一个回圈的话，你可以在音色音度上面哦，先跑一个回圈，回圈的范围是 for 哦，因为有范围性的话，for i in range。那这个 range 的话呢，我就是给它到三为止，好不好？所以零一二哦，跑三次，然后做什么呢？做新增资料的动作。所以这边的话，基本上哈，你就是把它这两行有没有放到这个 for 回圈里面？那前面加一个什么呢？x 的变数好了，x 变数就让它 input 哦。那这边的话，我就让它 input，input 啊，多加一个 OK 好，然后怎么样？请输入电话哈，OK，请输入电话，好，它会跳出来，请输入电话。再来的话呢，它输入完之后会放在 X，啊，是会是一个字串，应该可以看懂了啊。那我们要把这边做改变嘛，不然的话每一次都要改程式啊，因为最后当然不要改程式，那改程式的话，那永远改不完，所以最好是有一个输入端哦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特别注意哦，你要把 X 放到里面的话，请记得哦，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哦。如果是资料型还是 test 的话，前后都一定要有单引号，OK 哦，那外面一定是双引号。不过如果说有些同学习惯外面是单引号的话，里面就要双引号，两边要交换哦。OK 啊，我的习惯是外面双，里面是单哈、哦。那所以要把它串在里面的话，怎么串？一，选取它。二双引号两个，就是把它怎么样分开来？这边是一个字串，这边是一个字串，然后把中间串在 x 串中间的话是加加，有没有串接符号？再放一个 x，这样应该没问题了哈、哦。OK，要记得不要打错了。我发现很多同学就很容易卡在这里。啊，这个不管是哪一种语言串的方法都一样，而且很容易卡住了。OK 啊，其实大家道理就是把一个字串先切开来，好，然后呢中间放个变数，大概原理原则就这样子。好，那、啊、如果做完之后的话，我们来试试看，如果说 OK 的话，那这样的话就可以让它输入只输入三个电话号码，第一个的话我随便输入哈，哇这个也 Enter，它这边有出 unlock 的哦，如果你看到这个 lock 的哈。表示什么？这个的影响，它锁住了，所以怎么办？先把它关一下，好、哦，把它关掉，不然的话它可能会卡在那个，就是 lock 它，因为它输入的写进去的话，如果那个 SQLite 如果 lock 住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没办法写资料。哦，OK，那假设我今天随便输入几个电话号码，两个，啊，之前本来是五个，我觉得好像太多了，因为它输入好久，好、哦。这样三个就好了，有个意思了啊、哦。Enter，结束，写入成功。哎，接下来的话，再去开那个 SQLite Browser，这个，然后打开来看一下，Open 啊，一样会指到这个目录这个档，然后一样去开我们的 Table 03，好、哦，看一下 O 不 OK？哎，有了，哦，啊，不过因为我刚刚已经有做了五笔啊，所以它编号还是记得。所以它90、11一直往下，OK，哦，所以刚刚已经让我输入了5个字，所以它还是会帮你新增，而且把资料新增到这边来，好、哦，但是你想说老师，可是很麻烦的，每次哈、哦，我们都还要写完，然后还要靠 SQLite Browser 看，有没有可能比较简单的方法？写完之后呢，就直接怎么样，帮我把资料秀在下面就好了，这样我就比较简单，不用说每次。还要新增完去开那个程式，哎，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哈、哦、跟资料库要资料，跟他讲说，帮我把所有资料查出来吧，好、哦，然后我接到之后，我把里面的那个资料就写在下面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。语法是什么？slash 就查询，所以待会哦，新增 OK 之后的话，那待会我们再来看怎么样再把资料要回来。OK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、哦。那所以资料库里面最重要的指令呢、啊，其实就写入跟查询呐、啊。好、哦、啊，删除跟修改，我觉得重要性好像也比较相对的没有新增跟查询那么重要。哦，不过又会用到啊，像那个
电子商务里面像一些网购的，像什么什么购物车吧，购物车不就是你要买的话，你不是新增啊？新增的话，先不是直接新增，直接购买，而是先暂时放在购物车里，所以购物车是一个 table，要购买又是另外一个 table，等它确定才是写过去嘛。OK 啊，如果他要买，他就写过去；如果他不买了，他可以怎么删掉嘛？不就删除嘛？啊，如果他要看他购物车有多少东西，就是查询嘛。所以你会发现啊，这一串呢，用来用去都不会脱离这四个重要的方法。OK 哦，所以说真的，资料库最重要这四个会的话，大概都够用了。其他的话就是一些衍生性的技巧啦，但我觉得倒也不不是没有像这个四个指令这么重要。我要请各位试一下。那我们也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如何查询。今天看看能有可以的话，就把删除、修改讲完。哇，今天资料库应该大概就差不多啊。再来就是下来后面的单元，可能慢慢就是要再去抓网络上的资料了。哦，所以会大概会带一些啊。当然后面还是。你们下一个礼拜可能还是以那个考试通过为最重要的目标了OK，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查询哦。